We want to build the largest computing center in Europe, in Spain. We plan to build a 1,000 megawatts a hyperscale data center. We will have classical GPU computing facilities plus quantum computing. 我们中国一直秉承着为这个世界的量子计算贡献中国的力量、开放包容和人类命运共同体的这样一个理念。在量子计算领域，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来分享中国的这个发展成果，共同助推世界量子计算的发展。第二步的话，我们可能会讨论共建“一带一路”上面的联合实验室，双方共同来推动量子计算在这个各行各业的运用，探索它在包括绿电和这样一个金融啊、大数据各方面的应用的前景和可能性。